在五一劳动节的这一天，向所有广大的劳工朋友们致上最高的敬意。你们撑起了马祖所有的环节，不论是基础建设或者是商业服务，使得我们的环境更加发展，使得我们的生活更加便利。因为有你们，马祖才有前进的动力；因为有你们，马祖才能大步来迈进；因为有你们，马祖还要继续好上加好。祝福广大的劳工朋友们五一劳动节快乐。